己的那个手势。Ada kongkang daripada masyarakat Melayu, ada tarian drum daripada masyarakat India, ada tarian naga daripada masyarakat China. Semuanya bersatu padu muhibah. Inilah kampung sekarang kita. Kita sama Malaysia Melani. Kau yang sejauh, kami tanah kekali waktu buta saja. Longin, Shintai, Huaka, Sanjai, Chuang Xinji.龙腾虎跃，步步升啊！我相信，在今年，不管说是一月、二月、三月，到整年2024年，马来西亚的中国游客人数都一定呢将会再创高峰，所以我相信这也是一个很好很好的时机。希望我们能够再加把劲，确保说我们也能够把仁家庄幸福村打造成一个不只是国内马来西亚人民非常向往的一个景点。相不止如此，我们也希望在2024年，仁家庄幸福村也能够吸引到大量的来自国外的游客来一起来到这里。上台第一个祝贺语呢，一定要跟大家说一声祥荣献瑞，平安喜乐。那么大家都知道，今年我们将会迎接农历甲辰青龙年。那么前一年呢，这个是我们如果是有看这个天干地支，是这个癸卯配兔年，所以一些对命理学有研究的网民呢，我就看到他们有写了一些评论，说今年呢将会是一个从配兔走入青龙穴的一个年份。也就是说，今年呢这个年，如果大家有研究这个相卜这个占卜的话呢，靠这个退背图第43相，就有可能发现到今年呢会是一个苦尽甘来的一年。